你要拿吗？我的。OK。好，请问一下吴老师，当时在一中读书期间，一中的商圈有何发展？这个这种访谈题目，其实有时候大家就是类似有点闲聊，只是说你要从那个资料里面得到一些资讯啊。其实我是民国76年的时候，我是一个超级的乡下小孩，我们家是住在南投的乡下，就是在那个浊水那种地方，基本上那个我的以前的国中叫做民间国中，我们民间国中一届考上台中一中，基本上都不会超过3个。那很特别的是我们那届考7个，那我刚好是其中一个。那我们那时候我记得，我们以前那时候就是刚要来台中一中的时候，我们就是2、3个同学一起去买一张地，台中市地，然后就把台中一中做记号，然后把台中单程车站做记号，然后去问那个公路局的那个总站，然后说坐到台中他是坐到哪里，然后拿地图看，因为爸爸妈妈也没有时间陪你上，所以也只能这样子，然后我们就直接去问，他就帮你在那个上面做，跟你指哪边，然后我们就在上面做个记号，然后就开始了。我记得那个时候坐车好像才30几块，不到40块，然后就坐到火车站，火车站下车之后就开始看这条路是哪一条路，那条路是哪一条，然后就一直走，就沿着这个中山公园就一直走上来，走到台中一中。那时候来台中一中的时候，其实就是我们右手边那个体育，那时候到体专，那时候就是那个样子，完全都没有变。然后我们这边呢，走进来一排，就有一间叫做杨氏素。我一个同学就跟我讲说，我们要来速读一下，不然到时候跟不上人家怎么办？那我们那时候就是很好玩，就暑假的时候就专程来这边读杨氏速读。那杨氏速读就是那个时候报名费，我记得蛮贵的，多少钱我忘记了，反正一定要超过2000块以上。其实那个真的很贵。然后我们就来读杨氏速读。那我记得那个时候杨氏速读外面就有那家丰仁街，就是那丰仁街应该过去有一排商店，那现在全部都打掉了，那一排都是那种矮房子，那就是卖什么炒面啊、炒饭啊。那最有名的就是我进来一中之后，我最常去吃的一家叫做牛肉面。那家牛肉面很特别，就是说牛肉大概4块到5块，一块大概那几多牛肉细的。那它是加面加汤不加钱，那个是我们常常去的。为什么？因为它那个面其实算贵的，那时候应该是50块，那50块的面其实算蛮贵的。然后每次都是肚子很饿的时候，就是那个中午吃的时候，如果说那天晚上不吃，我就那一天就中午，因为那个时候也没有团膳，中午要自己订，要去买便当，然后就是12点的时候就排队，然后就拿便当。那我记得那个时候便当是多少钱？30块还是40块？我忘记了，反正就是还很便宜。那如果有时候就是没有钱的时候，因为我们每一个礼拜才拿500块，500块就要过1个礼拜。那有时候就很好玩，就是你要过生活，有时候你想说我要省一些钱下来。然后有时候我还有同学，他一次就去买一条吐司那一条好像才25块，然后就吃1个礼拜。然后他把剩下来的钱都拿去买那个录音带。那时候录音带一卷大概最便宜的要99块。那在台中一中商圈这边就是哪边在卖录音带，就是那个商专的斜对角，就是那一排在卖录音带。那录音带一卷，台中一中商圈是110。那为了要买那个99元的录音带，就专程骑着脚踏车骑到东海大学去买一片录音带。买回来之后就又骑回来，就是为了赚那10几块的那个差价。这样子大家也很开心。然后讲完这个，那台中一中这边的印象什么？以前这边也没有游泳池，这边就是一条那个水圳。家拢总是那矮房子，都是那种眷村，就是类似像后面那种很矮的那种矮房子。这边
以前这边都是围墙，以前我们常常从这边跑，然后就从那个眷村那边绕到后面的豪丰大楼那边去。豪丰大楼那时候是算补习，这时候在一中商圈这边补习，大概在那边，那还有哪边？立人补习班，就前面那边那个矮房子，那个都没有变过。好，那如果说我刚才讲到说那个校门口那一块，就只有校门口那一排，然后尊贤街就也没有什么商家，然后再走过去就只有一条叫做便当街，便当街就是现在那个卖福州包那一条，走进去那一条，只有那一条有在卖东西，其他的通通。然后我们如果要吃的话，就是整条都在卖便当，那就是去包便当，然后包便当包回来就是吃便当，大部分都是这样子所以台中一中刚开始其实就是只有我们学校前面那一条，前面那条绿菜街有商家，其他的其实都没什么商家。那时候大概是这样。那当时一中商店性质有何不同？商店的性质这个，我现在也不晓得要怎么讲，因为现在那个商圈现在的发展，就现在来看的话，好像大部分都是带着走的小吃。带着走的小吃，大概就是那种干的、炸的那种东西最多。那以前的话，就是跟我刚才给那个各位小学弟的回馈，就只有便当街那一条包便当，也没有什么零嘴，什么都没有。有零嘴就是疯人冰，然后那个炒面、炒饭，那我们算零嘴型，那你如果要吃什么，大概就是馒头、包子，就是也是学校前面那一块。我想说那个可能每个人的那个概念不一样啊。你如果像大概现在这个年代，什么东西都吃过，我们以前那个年代根本就是你不会想说，甜甜圈啊，那我从来都没有想过的东西，就是面包啦、吐司啦、馒头啦、包子那种东西你看得到的就是冰冰大概就是疯人冰那种，那最多是冰棒买冰棒都是在学校买，因为学校冰棒便宜干嘛要去外面买？那你要买那个饮料也是学校买，因为学校的饮料是最便宜的，不可能比台中一中更便宜，所以都是在学校买。那个食物的特色改变在哪边？其实就是现在的选择性太多了，因为食物太多元，然后大家的口味一直变。像以前是根本没得选，有面包、有吐司、有包子、有馒头吃就已经觉得，那种都算小吃了，偶尔吃个冰就已经很爽了，也不会想说要去吃什么。那现在的食物真的是非常多，跟以前完全是不一样。也就是说选择性的问题，大概就是这样。那时候老店有什么老店让你印象深刻？老店印象最深刻的就是我又重复到那家牛肉面店，加面加汤不加钱，每次都是牛肉都是舍不得咬的一块，然后就放着，然后就开始吃面，吃完就是老板加面，然后就是其实都是中午都没吃，然后就是今天我就是吃早餐跟这一餐而已。早餐都是来学校，那时候学校都还要在卖那个炒面、炒饭，然后就来学校吃。我记得那个时候都是买餐券，那早餐的餐券本来从10块钱涨到15块，大概都是15块，大家就饱，吃得饱饱。然后中午就肚子饿了，就是跟同学抢个东西来吃，然后就晚上如果真的没有钱的时候，就是去吃那个牛肉面。牛肉面就一直吃，面大概吃了3坨到4坨，大概就罢了，然后就肉就慢慢吃，吃完就汤喝完就走，大部分都是这样子。那另外还没有印象深刻的店呢？我觉得大概就是这一家店，还有什么店？便当街那个便当其实没什么，我们便当的菜就是那些，然后其他好像没有什么店。我最常跑的应该是那个，如果要消费的店，大概就是那个唱片行，大众那一家比较常去逛。其实你去逛的就是去那边听音乐，然后那边都会有吹，那个时候就已经有冷气了，那不然都是去那个来百货，因为这个时候这
这个中油百货还没有开始的时代，来来百货是最红的百货，就是现在那个加州健身房那边，那家来来百货是大家最喜欢去的地方，因为有冷气吹，然后又可以看那个漂亮的美眉，然后就坐在那边逛，都不会想要到别的地方去。那所以你说那个印象深刻的店，大概就是这几间店而已，其实没有什么店可以逛，大概就这些。当时的物价，当时的物价就像我老师刚才也跟你讲的，去包一个便当大概35块，有时候你如果不点肉，搞不好20块不到，就可以吃饱。哦，那有时候就是看你要吃什么，那个价钱多少，其实现在你如果没有很特意去记的话，其实不记得。那我记得我们以前那个时候的那个炸弹，我们以前吃的面包就是那种炸弹那种是最受欢迎，因为小个短袜一颗那么大颗，我记得以前大概都是5块就一颗，就一个面包5块的炸弹，然后就吃得很爽。那里面还有椰仁一大堆东西，哦，有时候还有葡萄干大概都很少，大概5到8个，有时候会算。那你说物价多少？大概就是讲这个，像我刚才讲那个录音带一卷99块算最便宜的，跟现在其实是差很多啊。那以前的录音带一卷99块就算很便宜的那种价钱。那其他的东西就吃的指标大概就是你包一个便当多少钱？一个便当跟现在大概比起来，也是有点差距的。那其他的物价，就学生来讲，大概就是吃用，吃跟用大概就是这些东西啊。吃的就是便当，就最标准。那用的东西大概就是你常常听的，比如说你常听音乐，或者是你常做些什么事，那些是在多少钱，就去抓那个钱。像我现在比较深刻的大概就是那个录音带比较记得起，其他的多少钱其实没有记得很清楚。老师现在对现在的商圈有什么看法？了解？现在的商圈有什么看法？其实我已经很久没有在逛一中商圈了。自从回来这边上课之后，其实很少去逛。那除非说你那个要买什么东西，那我就觉得说那个会随着年龄层会改变啊。可能就高中那个年代，我们也很喜欢逛。那我们有时候也常常约同学，就坐在那时候其实这边都没有什么店。我们最常去的就是我刚才讲的那个来来百货。那我们要去一定都会从那个台东商专，那个时候叫台东商专，从那边走过去。然后呢，走过去大概就是那一排，然后外面就是那条三民路上面有很多店，然后你就会在那个店那边稍微看一下有没有什么东西啊。那大部分都是到那个来来百货那边，就坐在那个旁边的那个椅子那边，然后就几个同学在那边就很无聊，有时候很无聊就3个就帮女生打成绩啊，然后女生走过来就8分，1到10分，5分，那另外一个就1分，然后就开始把那手给1分，然后就开始在那边聊，然后就是在那边拉赛啊。以前就最常做的就是类似这种活动。那你说那个最常去的地方就是这些了。那目前对这个商圈现在你说看法，我认为其实现在这边其实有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那个可能大家没看到的，就是垃圾问题其实蛮多的。另外就是那个整个其实是有点乱，尤其是那个放学时间，你如果注意看，这边往上，台东一中往北还好，往南那边大部分都是很挤，而且挤到你根本不会想要进去。那我是觉得那个腹地其实并没有很宽，那你这边其实也没有办法再把那个路拓宽，只是说它本来就是一个很多元的商圈啊，那就跟那个台湾目前的环境其实是有很大的关联性，因为台湾其实很方便就是说生活机能很好，你就是走路大概不用100公尺就可以什么店几乎都会有，然后你想要买什么应该都在100公尺内就可以找得到。那
除非说是很特别的商店，不然的话基本上都在很近的范围内就可以得到。包括我们在一中商店这边，如果你要找东西，如果有那种没有办法找到东西，大概基本上很少，在我们这个区域里面，你要买什么东西应该都买得到。为什么一中商圈会繁荣？哦，那关于这个一中商圈为什么繁荣，那个基本上我认为应该最多的状况应该是那个学生族群的问题。你注意看啊，这边学生高中生大学生在这个区块聚集的那个密度是很高，加上补习班，那补习班这边的补习班的数量其实是非常多，那所以所有的学生都会来这边，那自然你要来这边，然后你要从事一些学生的活动，那学生的活动最多是什么？就是你课业的活动嘛，那课业活动最多的现在目前就是补习，然后呢那个图书找一些青少年的东西，那所以这边最成气候的东西就是关于青少年在用的东西，它是最热卖的，反而不是上班族，所以像这边往上这边这一排都是上班族在聚集的地方，那这些东西的价位基本上都一定会超过100块以上。那如果说学生在用的东西，你会发现，在台中一中这边的商圈，如果说它的价格超过50块以上，它可能没有办法生存很久。那为什么有没有办法生存很久？其实我们可以应用一个观察法。如果那家店是新开的，你看它3个月以后还存不存在？因为基本上就一个店面来讲的话，3个月叫做蜜月期。那蜜月期一般他们都会，就是大家都是新鲜，会想要去吃看看。看好不好吃。那如果经过3个月之后，它的那个营业业绩就开始往下降的话，基本上它如果没有撑超过1年，没有撑超过1年的店基本上它就是大概就是这边没有办法接受。那没有办法接受，有可能第一个是价钱，第二个不好吃。不好吃就是说你去吃过一次，然后你就跟人家讲说这家不好吃，那